注意看，眼前的黑人選手正在調戲中國姑娘，遭到現場裁判制止之後，非但不停手，竟然還當眾毆打裁判。他是拳擊歷史上最臭名昭著的混蛋，在過去的5年时间，竟然因猥亵罪被警方逮捕高达19次。習以為常的他竟然還在被捕的時候聽歌，一副自得其樂的樣子，經常在比賽鏡頭前作秀，表情猙獰，永遠是一副誇張的诡異模樣，甚至在比赛中上房揭瓦，炫耀自己的特立獨行。比賽中他狠辣无情，下手极重，时常摔斷对手的脖子来彰顯自己天賦異禀的實力，甚至在擊敗中國選手之後，當众撅起自己的黑腚來挑釁和嘲諷，還撂下一句狠話：中國人是我見過最沒有血性的一群東亞病夫，他們所謂的高手在我眼裡不過是軟腳蝦罷了。他就是號稱美國瘋馬的拳壇怪人查爾斯·本內特。可以看到这家伙一上场啊，就是拿着手机開着直播登上擂台，還在賽前大笑挑釁我們的中國選手。而我們的中國小伙巴拉金，來自內蒙古的中國轻量綜合格鬥運動員，表示一定要戰勝這匹瘋馬，讓他見識見識蒙古漢子的厲害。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您現在收看的是一場十分精彩的中美對局，我們的中國小伙巴拉金大戰美國瘋馬拳壇怪人查爾斯·本內特。具體比賽結果究竟如何，親愛的觀眾朋友們，讓我們拭目以待。好的，閒言少敘，第一回合比賽正式開始。可以看到啊，查爾斯連拳都不願意接，哎呀，這個作秀的表情。我們的巴拉金是成功的拿到了一個正身位，是想給他摔下去。這個查爾斯還是實力很強的啊，可以看到這個力量上來說，不太好摔，反抗的很厲害。這個確實是個性太強了。巴拉金想要壓制他有些困難。查爾斯綽號瘋馬嘛，剛才你也看到了，在宣傳片中這個查爾斯各種奇怪的行為。他出身於這個美國的貧民窟，甚至有時候啊，大家都覺得他比賽的時候是不是嗑藥了，他吃藥的感覺，整個人瘋瘋癲癲的狀態。但是不可否認的是，作為美國的拳壇怪人，他實力確實很強。好的，可以看到這個查爾斯的體能好像是有一些下降，我們的巴拉金也是成功壓制住他。现在这個瘋馬也不着急啊。對，你看這個瘋馬確實是很有這種將之風啊。對，這個大將中的這個另類啊。嗯，確實是在這個綜合格鬥界啊，武林，對，有點這種綜合格鬥界的周星。哎呦，我們的巴拉金非常的不錯，可以看出已經是死死控制住查爾斯了。這個巴拉金呢，出身於內蒙古，小時候家裡是放羊的啊，經常是跟羊摔跤，地面作戰是非常的強。這查爾斯是生活在這個美國貧民窟啊，沒有什麼東西可以摔，只能摔水泥地。所以說，我覺得論地面來說，應該是沒法打過我們的巴拉金。要拿背做裸腳，但是破壞掉了。好，你看，典型的啊，分享可以等下位。这个真的好，对，一个人站好几分鐘，對，就大家就會想，這到底是什麼人呀？這麼長時間，所以就尤其觀眾看的比賽。對，每次都是戴着耳機，聽着音樂，搖頭晃腦，自拍的，哎，對，還玩自拍。好的，可以看到我們的巴拉金雖然是拿到了正身位，但是佔據不到什麼優勢啊。這個查爾斯不說別的，防守做的還是非常不錯的。我們的巴拉金是沒有太多的進攻機會。好的，逼至藍邊，哎呦，不小心被查爾斯掙脫的可能性很大。就一樣，對，去拱，給他手上給打特別壓制。現在來說，這個東馬還沒有做一些實際的進攻動作啊。我們的巴拉金也是竭盡自己的全力在壓制這個查爾斯。但是查爾斯啊，這個甭管別的，身體素質確實不錯，他好像比我們的巴拉金還高一點吧。可以看到這個肌肉也是很壯碩的。
給他安一個。双马现在没有像樣的拳呢，我覺得他一直在收着劲兒。對。也意識到。好的，逼至藍邊，再次拿到一個正身位，我們巴拉金可以開始考慮進攻了。啊，是想做裸絞是嗎？這個很有意思的一點啊，觀眾朋友們，這個查爾斯啊，第19次被捕，也是因為猥褻罪嘛。他猥褻的是一個美國啊將近400斤的大黑胖子，結果被大黑胖子也是打地面壓制住了。查爾斯也說這是自己一生的夢魘，也不知道我們的巴拉金能不能讓他重現一回他的夢魘。不能把我怎麼着？对，所以看巴拉金啊，充分的把这个时机把握好。对，太激动作啊！你看，地面转移也很快啊。张老师所說的這個現象，我其實覺得70%-80%是有賴於松馬。對，是他在控制這個，整個的比賽節奏是他控制。對。好的，目前來看的話，節奏依舊是在查爾斯這一面，情況不容樂觀。雖然我們的巴拉金拿到優勢位，但是這個進攻啊，觀眾朋友們可以看到啊，沒有幾次有效進攻。查爾斯也是在把控着這個整個比賽的節奏，不讓你進攻，你就是做不到，有一些難受。即便是過了腿，也不能做太多的動作。對，說真話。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第一回合比賽正式結束，讓我們來看一下第二回合。我們的巴拉金火氣也很大啊，進攻慾望很強，上來接着想跟查爾斯打一個地面。這個第一回合的話，確實是巴拉金不太佔優，但是查爾斯的體能消耗的也很快。我們的內蒙古小伙們平時吃都是奶茶牛羊肉長大的，體能怎麼能趕不上這個小黑子呢？你看這個動作很放鬆啊，對，發力是。到這兒，然後騎上去。哎，這個位置松馬給的太輕鬆了，對，送了這麼一個位置。哎，有沒有磨腳？好的，漂亮，打死腳已經形成了。這個位置非常的棒啊，就看我們的巴拉金能不能堅持住，摁死這個小黑子。輸了。太拖大了，到10，看巴拉金的腰一直在往前拱。對。哦，應該是有點暈過去啊。我們看看風馬的手最後是軟下來的，我們看一下，拍。哦，漂亮，拍手放棄比賽，讓我們恭喜我們的巴拉金獲得了本場比賽的勝利。這個小黑子啊，賽前這麼的囂張，也是受到了自己應有的懲罰，讓他見識見識我們中國人的力量。可以看到已經是被我們的巴拉金啊勒得不省人事了，漂亮，真是有血性的蒙古漢子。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感謝您的收看與支持，讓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巴拉金第二回合59秒降服獲勝。有請頒獎嘉賓，貴州喜酒銷售公司山東片區總經理夏宏祥。開馬 takes advantage of it this time, does Adesanya, and the ground and pound, they're getting through this time, and Terry Hill. 我太難了。And yeah. I've lived in China, so I've embraced the Chinese culture. I came to China in 2014, and I fell in love with the land. I love the food. I love the sightseeing. The people, they're very kind and they're very hospitable. They treat me very well, and just love the atmosphere. I love it. 你好。I am the Black Dragon. I was born in Nigeria. I grew up in New Zealand, but I have lived in China, so I've embraced the Chinese culture. I feel it is destiny. 好的，親愛的觀眾朋友們，相信你也聽到賽前這位黑人朋友的自述啊，自稱自己是黑皮膚中國心的尼日利亞選手，目前拿着中國國籍為我國征戰的黑龍，本名阿薩迪亞。那麼黑龍目前呢也是替我們中國打比賽，非常的喜歡中國啊，想替我們中國征戰國際擂台，為表忠心啊，就打這踢館的老外。而且他的戰術體系特點非常有意思啊，他非常的擅長打游擊戰術。那麼這次他的對手則是日本的拳王土公義啊，這個土公義你可以看到也是人高馬大的啊，
這次也是来我们中國踢館啊，為的就是打擊我們中國啊這個拳壇的地位，非常非常的囂張。在賽前表示自己來中國一定要打夠100個中國人才會開心的離去，不然就不會走。我們的這個黑龍也表示啊，必須得把你趕出中國，因為中國跟日本小日本子不共戴天。那麼這一場比賽究竟結果如何？親愛的觀眾朋友們，讓我們一起來看一下。第一回合正式開始，藍方選手我們的黑龍啊，紅方選手日本拳王土公義。好的，雙方比賽一開始，哎呦，對手這個想直接啊控制住我們的黑龍。應該是想要打地面，哎呦，力氣很大啊！但是我們的黑龍也是不停抵抗。你可以看到我們的黑龍也是人高馬大啊，臂展和腿長都十分的具有優勢。但是這個人酷愛打游擊戰。那麼我們的黑龍呢，這個是拳壇的武術大師，在黑人界當中武術打的是最好的。他的偶像是李小龍，而且他有一位中國武術師傅，正是新西蘭傳奇武術大師林正川。為什麼說這個人是新西蘭傳奇大師呢？因為這位老先生啊，是出身於廣東汕頭市，後來來到新西蘭之後，傳播發揚我們中國傳統武術。他是李家拳的傳人，目前80多歲高齡了，還在教拳。好的，讓我們回到比賽啊，土公義也是控制住了我們黑龍的單腿，應該還是想要往地面去拖啊。那麼這個土公義呢，他是日本的地面之王極真空手道的這麼一個傳人，所以說雙方也是在武學上啊，中國武術跟日本武術的一次爭鬥。Nice punches there, but you see how Adesanya just slips the punches. He never goes back. He doesn't. 其實從這兒您就可以看到，這個我們的黑龍這個戰術體系啊，確實是跟常人不同。憑借着這麼好的身形優勢，不打對拼，但是持續的打這種游走找機會。土公義也是有些難受啊，因為不近距離對拼的話，他沒有太好的機會抓住我們的黑龍往地面去打。Equally at home in the orthodox or the southpaw stance, and that makes it even more difficult for his opponents. And I'm not sure if Quayle's fancying himself here in the stand-up department, because I think it would be a big mistake if he is. I think he wants to go back to. 我们的黑龙還在觀望，這個土公義也是不太敢近距離的去靠近我們的黑龍啊。Adesanya, the more things will turn away from his favor. Adesanya already this year in New Zealand has won an 8-man boxing competition, and also. 那麼土公義在日本的話，目前也是拿到一個27連勝啊，在日本一時風頭無兩。所以說我們的黑龍也是面對這種對手，小心小心再小心。So, as I say, his achievements in the stand-up fighting world are well and truly documented. And yeah, I am a little bit surprised. Here we go. Here he goes. 好的，土公義想要抱摔。但是我們的黑龍也是反制的很快啊，沒有給這個土公義太多機會。Already talk about UFC as far as Adesanya is concerned, which after 3 fights in the MMA arena is pretty spectacular in itself. So there's no doubt that we're going to see him there. And it's good that Philip Lamb, the man who brought kickboxing to New Zealand, has put on an MMA fight here in New Zealand. 雙方依舊處於一個僵持階段。哎呦，這個土公義對於自己這個腿長啊太自信了，沒有把握好距離。好的，我們的黑龍也是找到了一些機會啊，不停地靠近對手。To wind up the wick a little bit here. Oh, that was a nice shot to the rib cut. 哎呦，這個土公義直接躺在地上等着我們黑龍去打，這個非常非常的主動，想要去打地面。
我们的黑龙应对措施相当不错啊，土公一有点懵了，自己这不属于直接是撞上枪口去了吗？送到枪口面前。Just playing it a little bit cautious as well. Now he's caught again with the leg. He might just walk away from this. Well, it seems, and he does do just that. 好的，可以看到我们的黑龙也不上当啊，不跟你去打，不是说你想打就打，也是我想打才能打。He's going to try and end it before the bell goes. He runs out of time on this occasion, but a good finish to the. 好的，第一回合比赛结束，这个第一回合双方打的都很谨慎啊，所以说没有特別的分出誰勝誰負誰優誰劣。讓我們來看一下第二回合雙方選手的精彩表現。Israel Adesanya to keep his distance, and the Chinese team want their man to get to ground as quick as possible. Only 3 real serious attempts. 哎呦，可以看到我們黑龍這個棋手啊，很有點我們中國武術的味道。那麼很多人可能覺得我們的黑龍是不是名不見經傳呢？啊，是這樣的，我們的黑龍是 UFC 的7冠王啊，所以說在國際上是很知名的。這個土公一打的也是有點難受啊。Hand was in the right place at the right time, and the body shot had influenced the going to ground the last time, and that's where he actually did look really comfortable. Well, he made it real difficult for any attempt of the ground and pound by Adesanya. So it's going to be interesting to see if they get in that same position, whether Adesanya will go after him or whether he wants to. 好的，雙方依舊是保持着一個難以言喻的平衡。土公一表現得太謹慎了。好的，我們的黑龍也是不停的挑釁對手啊，就這個樣子還想打拳啊，小鱉扇。You'd say that Guinguel would have a pretty good show in the stand-up, but he's been outmaneuvered, outworked, and outpunched here by Adesanya, and he's not the first fighter to be in that position. I can give you the tip. Adesanya just slowly, ever slowly tightening the noose a little bit. You know, just he's 3 or 4 inches closer in this round than he was before in round number 1. 那麼雙方選手還是在不停的僵持着。我們的黑龍有些着急了啊，還是想要找機會將對手逼至攔腳，就是有這個明顯的意圖。That's the case. If it is, it's against the orders of or the recommendations of Beerman. But yeah, he's just so hard to read. You just don't know what's coming next. And I guess that's what if you can keep your opponent tentative. That's the game plan. 那麼黑龍之前也表示過啊，在 UFC 裡他其實也是不怎麼打這個外國選手啊，比如說這個美國選手啊、俄羅斯選手、波蘭選手基本都不打啊，就喜歡打日本選手啊，還有韓國選手，因為也是替中國出戰嘛，所以說有很大的顧忌。好的，對方再一次將自己拖至地面，我的黑龍也是不上當啊，不想跟你糾纏。It looks like that's, yeah, he calls Terry Hill in, and yeah, back to the feet. So that plan's not going to work by the look of things for Guinguel. 哎呦，对手再一次进入地面，好的啊，我們的黑龍直接抓住對手的機會，這個破綻非常的不錯，連續的手擊，看一下裁判什麼意思啊？漂亮，裁判直接宣布比賽結束，這個真的是很有趣啊！對手自己啊把自己的這個破綻展露出來，我們的黑龍也是很好的抓住了這個機會啊，可以看到這個土公一目前很羞愧。啊，趴在地上要哭的表情，我的天哪！ He definitely wasn't expecting Adesanya to take the opportunity that he was given after walking away that first time. But Adesanya says, I can end them standing up, and I've just shown that I can end them in the ground and pound as well.
好的，让我们再次恭喜我们的黑龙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顺便请大家记住他的名字，他叫阿萨迪亚，黑皮肤，中国心。那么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感謝您的收看与支持，讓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開場就被飛身一腳踢倒在地，全場的韓國觀眾無論男女都瘋狂歡呼，武僧一龍一臉無奈，而韓國主持人更是當眾煽風點火。好好請教 Made in China No Made in Korea China。 然而恢復理智的武僧一龍拿出了真正的少林功夫，讓韓國跆拳道冠軍哭爹喊娘，生不如死。台下的韓國觀眾更是一臉吃驚，感到不可思議。擊倒武僧一龍的人名叫閔永珍，曾拿過一次韓國跆拳道冠軍，並以天下第一腿而自稱。在接受採訪時，他在媒體面前公然表態，稱中國武術和中國足球一樣不堪一擊。在我看來，中國功夫就像中國足球一樣不堪一擊。這次比賽對我來說很重要，我將會證明跆拳道的強大。內容的表現絕對會讓他們大跌眼鏡，一臉吃驚。不被這種客觀的因素所干擾，繼續全身心的投入比賽。武僧一龍這種抗壓能是非常強大。儘管我們看到這個閔永珍用他這個跆拳道的什麼旋踢動作啊，包括掃踢動作了、橫踢動作了，但是在武僧一龍面前一一化解。我是要有在這個中點距離之外才能夠使用的。要知道武僧一龍這個抗擊打能力啊，我就跟你講，你在啟動的時候，啪一個近身。原來你閔永珍不就這三板斧嗎？就利用旋踢動作嘛，你不就練跆拳道嗎？儘管你閔永珍獲得過世界大學生運動會跆拳道的冠軍。對方擊倒了一龍一次，而現在一龍呢是在成百上千倍的還給對手。這個閔永珍呢在開賽之前啊，他說我們中國的武術啊和中國足球一樣不堪一擊。我們不吹不黑，摸着良心說呀，我們國足目前的狀態和競技水平呢，的確是不高。但是我相信這只是暫時的。但中國武術不如韓國跆拳道，這可以說是我聽過最離譜也是最可笑的笑話。咱哭了。可以說這場比賽是跆拳道和中國傳統功夫的一種較量。看武僧一龍同韓國跆拳道冠軍閔永珍的第二拳面，我們看到這個閔永珍，你雖然練跆拳道，你只有用腿法進攻，但是你這個上三路沒有發抖，非常虛啊，感覺到腎肯定是不好。沒有對比就沒有傷害。我相信這麼一比啊，很多觀眾朋友們已經把武僧一龍都給看順眼了，可見我們對韓國人是多麼的不爽。這場比賽沒什麼可說的啊，技術特點完全不用分析。對方啊就會一個腿，結果還踢不過一龍，拳法更不用說了，綿軟無力啊，還不如娘們呢。現在閔永珍已經不像在第一局比賽裡面利用什麼後旋踢啦旋風腳啊，對不對？橫踢動作已經沒有了。現在場上完全被武僧一龍牢牢的控制着。很一流啊，表現一流。好，這場比賽也很能說明了韓國跆拳道和中國武術少林功夫到底誰更強，完全沒有可比性。恭喜武僧一龍，同時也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咱們下期視頻再見。我操！哎呦，正刀，上面打倒，再次倒地。中國小伙自學腿法點穴神功，直插對手肋骨，不管對手是誰，立馬癱軟倒地，絕對挺不過一個回合。好，各位觀眾朋友們，那鏡頭當中正在出場的這一名選手，哇吼，手持雙截棍，沒有錯，這個小伙子就是來自於我們中國河北邯鄲霍元甲的傳人霍小龍。當年他的祖先霍元甲打敗了整個天津南巡敵手啊，被稱為京門第一人。而觀眾朋友們，霍小龍的志向是更為遠大啊，因為他的夢想就是打遍世界無敵手。哇，的確是非常厲害啊！同樣來自河北邯鄲，和張偉麗是老鄉。
河北邯郸这个地方真的是很厉害啊，出现了非常多的这个武林高手和拳击擂台的高手。好，没有错，比赛第一回合已经开始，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霍小龙征战国际擂台的第一个对手。好，仔细来看一下蓝方选手，穿着黑色短袖，这个家伙是个秃瓢，他才27岁啊，就已经秃瓢了啊，来自于意大利的尼古拉马米尼。好，那红方选手白色拳套黑色裤衩啊，中方选手霍小龙。霍小龙不仅是霍元甲的传人，而且这个小伙子还自创了这个点穴神功。那我正常点穴是用手点啊，是用手指，而他观众朋友们是用脚。好，那具体怎么点啊？具体是怎么个点法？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不错了，两个人身高臂展都差不多，年龄上的对手大他3岁。接腿，但是我还是想说，面相上可不止大3岁。哈哈，这个胡子还是有加成啊。漂亮，一个低扫。两个人都是属于这个移动步伐还比较快的选手啊。没错。这场比赛，霍小龙之所以要打这个尼古拉啊，是因为对方呢瞧不起我们中国武术啊。他表示中国武术呢是花拳绣腿，是娘们儿拳法，只有女人才会练。有一个好的变化，就是觉得自己内心更强大了。对。那这次霍小龙呢，也是来了很多的亲友团，因为霍小龙是来自我们中国河北的嘛，对，是主场作战，然后又一个飞膝。主场作战，所以来了很多的亲友团。对，霍小龙也是想在自己的亲友面前拿下一场痛快利索的胜利。那真是啊，那毕竟是在自己家门口，并且其实还得有一个前情，就是之前在这个新冠大佬之前，这个荣耀勇士出征了埃及那场比赛，霍小龙没有正经打，对，没打，就是憋了一肚子火，这样。来看看这剩下这个是不是都能输出在这个马米尼的身上啊？没错。好，比赛还有最后1分鐘的時間。這場比賽由於霍小龍呢是主場作戰啊，所以說他的心態啊，包括我們看他的狀態很好啊，步步緊逼，壓迫式的進攻讓這個尼古拉很難受。據說張偉麗也在台下啊為霍小龍來助陣來了。哦，漂亮，後手的擺拳，這一拳差點把對方打出一個大跟頭。好的，步步緊逼。比賽第一回合還有最後的30秒了，而且我們看霍小龍對於距離上的把控也很好。哎呦，什麼情況？對方腿很軟啊，霍小龍只是輕輕的碰了一下啊，這個家伙就立馬倒了。霍小龍在步伐移動和距離控制上確實下足了功夫。哎呦，觀眾朋友們，剛剛是一個點穴腿法，沒有錯，護齒都凸出來了，不行了，看情況應該是不行了。這場比賽，霍小龍也是在比賽最後的10秒鐘，一個點穴腿法直插肋骨。好，來看精彩回放，因為剛剛的確是沒有看清啊，應該是一個腿法啊。好，可以看到直插肋骨。這一招如果在日本的話叫3日月錯啊，在我們中國的傳統武術裡呢，就是點穴神腿。好，各位觀眾朋友們，那霍小龍的第2場比賽呢，絕對是要比眼前的這個美女還要精彩，還要好看。好，這場比賽霍小龍的對手是來自於烏茲別克斯坦的一個退役特種兵烏斯曼。這場比賽的舉辦地點在我們中國合肥啊，所以說霍小龍呢依舊是主場作戰啊。好，來看一下紅方選手白色拳套金色戰袍霍小龍，藍方選手哇，這個家伙一上來打得很兇，而且這個長胳膊長腿兒，他就是來自於烏茲別克斯坦的烏斯曼，也是霍小龍衝擊19連勝焦點之戰。對，比賽開始，我們可以看到現在雙方選手還是比較謹慎啊，都沒有貿然的這個做出密度很大的攻擊。沒錯，兩個人都是58公斤級次重量級的選手，所以呢，體重來說都是比較輕的，非常輕巧，應該都比較靈活。霍小龍在征戰這個崛起的戰績啊，現在是8戰8勝5次 KO 對手，實力非常的強勁。那烏茲別克斯坦的烏斯曼呢，今天是首次來到崛起的擂台上。對，一個截腿摔啊。好，我們可以看到這個烏斯曼比賽開始呢，整體打法跟風格上是比較大膽的啊，進攻上也是打得比較兇。但是我們看霍小龍這邊也是絲毫不手軟不客氣啊，全力以赴也是我們待客之道。雙方都屬於一個進攻型選手。
乌斯曼一出前腿的时候，霍小龙非常快的反应过来就防守反击。漂亮直拳击中，啊，很清晰的一个后直拳啊。这后直拳打到了乌斯曼的下巴。起来，很快读秒了。没事，起来，走走。没事啊，走走。可以坚持，下巴还是在坚持。截腿。啊，其实我们的荣耀的规则啊，规则是不允许截腿啊，不允许截腿。看小龙是否能在第一回合去 KO 乌斯曼。哇，很重的一个中扫腿啊！憋足了劲儿啊！这个时候漂亮高扫，打到，再次落地。好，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这个应该是结束了，因为我看他的坐姿啊，非常的娘啊，像个小娘们一样坐在了地上啊，瘫软倒地。好，各位观众朋友们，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霍小龙走进国际擂台的第3场比赛。这场比赛对于霍小龙来讲非常的重要啊，因为是他冲击21连胜的一场比赛。好，本场比赛的举办地点正在泰国曼谷，他的对手呢依旧是一个来自于哈萨克斯坦的选手啊，塞里克。好，没有错，比赛已经開始，來看一下紅方選手金色戰袍，來自於中國的小將霍小龍；藍方選手紅色褲衩，哈薩克斯坦的塞里克。這場比賽讓我們一起來欣賞一下，看一下霍小龍能否還會繼續用他的點穴神腿啊去 KO 對手。小龍 operating out of that southpaw stance, very strong when he lets his hands go. Very light on his feet. Slides away. Nice stiff left hand, right hand rather. He's got this high output style for Sarek as well as the same. He's got a beautiful leg kick. Look for the switch stances as well. Throwing that push kick out, trying to keep War on the outside. That one hurt a bit. 哦呦，结束了，观众朋友们，又是一腿，又是一腿。这场比赛更快啊，仅用时不到1分鐘。我們看裁判開始讀秒了，應該是不行了。我們看對方的表情很痛苦啊，因為這個點穴腿呢是插到了對方的肋骨上。對方要麼是岔氣啊，要麼就是這個肋骨被踢斷了啊，非常的恐怖。我的天哪，這個腿法的確是非常厲害啊，不愧是霍家傳承人。好，讓我們一起來看一下這個精彩回放究竟是怎麼回事。可以看到還是一個腿法啊，還是他的沒有錯，他的左腿，打得很準啊，哇，不行了啊，對方瞬間就是很痛苦。好，再次恭喜霍小龍，那同時也非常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好了，咱們下期視頻再見。